如果你想在一生中减少摔倒的风险，就需要有强壮的腿部。在今天的视频中，我将告诉你如何做到这一点。我叫威尔·哈罗，是 HT Physio 法纳姆的50岁以上专科物理治疗师。今天，我将向你展示4个我最喜欢的锻炼，以增强腿部力量并防止摔倒。许多来我诊所的人普遍都非常担心摔倒的风险，而摔倒可能有很多不同的原因和因素。但摔倒最常见的原因是腿部力量不足。如果你的腿不够强壮，它们可能会无力支撑，从而导致摔倒。而且，如果你的腿部虚弱，身体也无法快速调整，以防止意外摔倒。所以，我将向你展示一些可以逆转这种随着年龄增长而加重的虚弱过程的锻炼。这些锻炼应该能有效增强腿部关键区域的力量，并积极对抗肌肉流失的影响。如果我们能对抗这些影响，摔倒的可能性将大大降低。在我展示锻炼之前，重要的是要注意，这些锻炼并不适合每个人。在进行锻炼之前，请务必咨询医生。如果锻炼让你感到疼痛，请务必不要进行。现在让我们来看看这些锻炼。第一个帮助你防止摔倒的增强锻炼是做到站立。这是我最喜欢的锻炼之一，适合50岁以上的人。不仅因为它是一个很好的增强力量的锻炼，还因为这是我们每天都会用到的动作。坐立运动很简单，你只需要一把椅子，餐椅效果最好，因为你需要一个稳定的表面。顺便说一下，不要用沙发，所以你要坐在椅子的边缘，你的双脚要平放在地面上，你的臀部和膝盖要保持90度，要把手放到一边，这非常重要。我们不允许用手。然后我们要利用一些惯性向前倾，接着向上推。当我们到达动作的顶端时，我们要开始反向，所以你开始翘起臀部，慢慢地弯曲膝盖，保持背部挺直，直到你感到椅子的触感。你要轻轻落下，像羽毛一样轻。这里的想法是，椅子不要发出滋滋声，你不想听到自己扑通一声坐到椅子上，而且你绝对不想感觉自己像是掉下来了。所以我再给你演示一次，手放开，向前抬起，在顶部反向，慢慢回落。4拍的节奏对绝大多数人来说是最有效的，直到你坐到椅子上。如果你在下落时感觉不太稳，你可以先抬起，然后确保腿部只是轻触椅背，这样你就能够深刻感受到，万一你是那些在下落时感到不安全的人。这是让这个练习变得更简单的好方法。但如果这对你来说太简单，你可以连续做超过5到10次，而且大腿没有任何感觉。我们可以让这个练习变得更困难。为了增加难度，我们只需要一些有点重量的东西。所以我将使用这个哑铃。这个哑铃大约重5公斤，然后动作完全相同。我们缓缓来到椅子的边缘，向前抬起，同时保持哑铃在那儿，然后将动作反向进行。我们把臀部向外翘，慢慢地降低身体。现在，向下的动作是整个运动中最困难的部分，因为那时肌肉在拉长。我们称之为离心收缩，这正是股四头肌和臀部肌肉的离心收缩。这2个重要的肌肉群对于预防跌倒至关重要。我建议大多数人每天做这个动作5次，每天几次，你会在短短6周内感受到很大的变化。我们要做的第2个练习是髋屈曲。我非常喜欢这个动作，因为它在锻炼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当我们走路时，我们必须屈曲髋关节，也就是这个动作，以便将腿向前摆动。但导致跌倒的最大原因之一是脚被地面绊倒，因为你的髋关节不够强壮，无法有效抬起腿。所以如果你是那种会绊倒的人，你就会面临更高的跌倒风险。但好消息是，我们通常可以阻止这种情况发生。所以髋屈曲就是这个动作。所以我们基本上要做这种动作，但为了增加挑战性，我们要使用这个。这是一条非常轻便的阻力带。我要做的就是把它稳妥地套在我的双脚上，
确保它在两只脚之间的位置正确。稍后我会给你展示一个特写，但基本上你的带子要套在脚的中间，这样当你只用一条腿站立时，带子就不会移动。现在，我建议你在厨房工作台或墙边做这个，以便有东西可以扶着。你要保持良好的坐姿，然后我们将站在一条腿上，把另一条腿高高抬起，所以我们要上下移动。我们不想这样弯腰，而是要保持背部挺直，只用臀部来发力。你可以看到我的重心转移到一条腿上，然后像这样抬起。现在我已经能感受到这里有些力量增强或疲劳，这意味着肌肉正在受到挑战，最终会变得更强。如果你想换到另一侧，可以继续用同一只手扶着墙，你只需像这样抬起，然后再放下，再抬起，再放下。这样重复大约10次，每侧做几组。真的有助于预防摔倒。在你再次开始走动之前，确保把带子取掉。现在我们要做的第3个预防摔倒的练习叫做地面猩猩。我马上就会给你展示这个练习，这是完全免费的服务，您将第一时间准确了解到我们最新的视频发布。我将展示与弹力带的地面动作，因其让我回忆起职业足球的日子。我们过去经常用这个练习来热身球员，激活他们的肌肉，以便他们能够顺利参加比赛。这个练习非常适合臀部周围的所有肌肉，基本上可以帮助您提高髋关节的灵活性和肌肉激活能力。我们将使用之前用过的同一条弹力带，这次我们把它放在双脚踝的上方，恰好位于踝关节的上方位置。您周围要有一点空间，您不一定需要任何东西来支撑，只要站立时安全即可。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脚向前伸出并轻轻触碰，然后向侧面伸出并触碰，再向后伸出并触碰，就是这么简单。然后我们换边，向前、侧面和向后，然后向前、侧面和向后。您可以看到我所有的髋部肌肉都在工作，首先是屈髋，然后是外展髋，最后是伸髋。我再给您演示一次，从右腿开始，向前、侧面和向后。我不在这个腿上施加重量，只是轻轻点一下脚趾，这一点非常重要，否则你会真的减慢动作的速度。我们希望这个动作是相当有活力的，明白了吗？这是一个3步动作，分别是向前、侧面和向后。我建议每侧做10次，这算作1次重复。这是唤醒你臀部肌肉的好方法。在你出门散步之前做这个，这是我的最佳建议。你的臀部会感觉更活跃，你可能会感到更少的疼痛，跌倒的风险也会降低。最后一个帮助你预防跌倒的练习叫做小腿抬起。这是一个非常适合那些走路时会绊倒的人做的练习。人们在走路时绊倒的原因之一，并不一定是臀部，而是脚踝的失衡。如果你的脚踝肌肉不够强壮，无法在走路时抬起脚趾，当你的腿移动时，就会绊到脚趾，这会增加跌倒的可能性。好消息是我们可以改善这个问题，我们只需要加强小腿前面的肌肉，我们称之为胫前肌。这个练习叫做提脚跟。这个练习只需要一面墙，你只需像这样靠在墙上，脚跟离墙约1英尺，膝盖也要稍微弯曲一点。靠墙时，头、肩膀和臀部要接触，头尽量靠高。这个练习非常简单，我们要做的就是抬起脚趾，尽量高高抬离地面，保持这个姿势1秒，再慢慢放下。这看起来真的很简单，但实际上经过几次重复，大多数人能感觉到小腿前面的肌肉。如果你感觉不到，
可以稍微远离墙壁，这样你就有更大的活动范围。然后再抬起，停留片刻，慢慢放下。再一次抬起，停留，然后慢慢放下。我已经能明显感觉到小腿前面温暖的灼烧感，这意味着肌肉正在被逐渐激活。如果我继续这样坚持下去，它最终会变得更强。胫前肌是一个耐力型的肌肉，因此通常对这样的耐力肌肉，最佳的训练策略是多做重复，降低阻力。所以可以尝试连续做15到20次，这样效果会很好。如果这对你来说很简单，下一步就是把你的臀部离开墙壁。因此，我们只需要将肩膀放在那儿，然后像这样轻轻抬起。这意味着我们身体的重量稍微多一些的压在脚上，并且我们改变了脚踝的角度，这样运动的幅度就会更大了。为了增加难度，你可以进入这个姿势。同样的原则适用。在你走路之前做这个练习，你会发现你的脚趾更容易离开地面。但在一天中定期进行这个练习，将是防止你走路时绊倒脚趾的好方法。推荐4个增强力量的练习，帮助防止摔倒。希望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如果有帮助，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的感受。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可以购买我的书，书名是《超越50岁》，你可以通过下面的链接在亚马逊上找到它。无论如何，非常感谢你的观看，我很感激你的时间，我们下个视频再见。